庆余年3为何迟迟不来啊？5年又5年，观众们从青涩等到成熟，从学生等到父母，而庆余年3的消息却始终像那传说中的神庙，听得见摸不着。你知道我这5年是怎么过的吗？这句庆余年2中的台词，如今仿佛成了观众内心真实的写照。自2025年6月23号庆余年3正式官宣启动后，粉丝们本以为终于能放下心中的石头，没想到官宣之后，剧组又陷入了沉寂。从第1季到第2季，观众整整等了5年，如今第3季虽然已经官宣，但迟迟未能与观众见面，这背后到底是什么原因呢？首先是关于创作的剧本，这本身就是一场漫长的脑力拉锯战。作为系列的最终章，庆余年3的剧本创作压力空前巨大。编剧王倦在接受采访时曾表示，第3季剧本已经启动，并且承诺不会再让观众等待5年。但说易行难呢，实际的创作过程远比想象中的复杂。庆余年3需要承载原著小说中大量关键情节和名场面，将涵盖大东山之战、陈萍萍之死、范闲与庆帝终极对决等这些重量级剧情全部融入到第3季之中，情节塑造难度可想而知。特别是大东山事件，这场戏涉及多方势力角逐，不仅有4大宗师的对决，还有庆国军方、北齐势力、东夷城势力的明争暗斗，其复杂程度堪称庆余年之最，也是原著作品中最为精彩的一段情节。并且更大的问题在于，第3季的体量据说只有36集，单单是大东山这一场戏份，估计保守都要10集左右的情节处理吧。要在有限的篇幅内容纳如此多的内容，对编剧团队来说无疑是个巨大的挑战。如何在保留主线精彩的同时，妥善处理众多支线情节，这就是第3季剧本创作中最大的难题。除了庆余年第3季的剧本问题外，就是演员的阵容。第2季就换掉了一些演员，这些新演员饰演的角色口碑也是有好有坏。而第3季虽然官宣确认张若昀和陈道明将回归，但其他重要角色的去留依旧有着变数。首先是重量级角色王启年可能会缺席，田雨饰演的王启年以其独特的幽默感和忠诚感，成了前2季中备受喜爱的角色之一。但近期传出田雨因为档期冲突，可能无法参与第3季的拍摄。田雨近年来主演了《青年》、《好好的时代》、人民的脊梁等多部大制作，档期被严重挤压，确实很难兼顾庆余年3，这也让不少粉丝感叹，没有王启年的庆余年没有灵魂呀。其次是二皇子的换角风波，刘端端饰演的二皇子李承泽，以其复杂的性格和独特的先秦淑女部，也成为了前2季的亮点之一，还以发型出了圈，有了外号羊驼。但在2024年7月，刘端端被爆出婚内不忠的负面新闻，虽然本人并未正面回应，但这个负面舆论让他的演艺事业造成了不小冲击。若真换角的话，新人想要复制刘端端的魅力，也不是一件简单容易的事情，稍有不慎就可能招致观众的反感。还有就是叶灵儿再度换人，这个角色在原著中也是命运多舛。第1季中，韩九诺饰演的叶灵儿灵动并且英气十足，可谓是深得观众喜爱。但第2季由金晨接替出演后，争议不断，他饰演的叶灵儿被指面瘫柔弱，完全不符合角色的设定，所以第3季最终决定由范帅琪接替出演叶灵儿。只是目前还并不知道范帅琪能否成功驾驭。除此之外，李沁饰演的林婉儿现在也尚未官宣是否回归，毕竟第3季林婉儿这位女主戏份并不多，确实有着极大概率换人。如今庆余年3的制作进度可谓是非常的缓慢，虽然官方已经官宣启动，不过4个月过去了还是没有新的动静，显然今年是等不到了。目前剧本还没有正式完成，要开机的话估计也是2026年，真正等到播出恐怕得是2028年了。这一等又差不多4年过去了，虽然不是5年，但也差不多。不过也有消息称，剧组计划在第3季中采用新技术，比如大东山之战，他们会采用 LED 虚拟拍摄技术，呈现真气流动、经脉爆裂等视觉效果。但现在开机时间都还不确定，这些后期制作呀还要往后稍才行。庆余年3作为整个系列的收官之作，可谓是真正的压力十足。第1季的成功给了庆余年后续制作的强大动力，不过第2季的一个过度制作却让口碑差点崩盘。虽然第2季中亮点也有着不少，但整个剧情却没有讲述多少重点。范闲连江南的事情都没处理完，第3季则是要先给江南的事情处理好后，然后就开始逐步进入最后几个阶段，情节必须要做出很大的删改。所以第3季究竟制作的如何，还需要正式开播之后才能知道。而且第3季的结尾部分跟原著结尾也有着很大的不同，原著是庆帝和五竹的最终对决，庆帝最后死在了五竹的激光眼之下，但第3季结尾会给范闲晋升大宗师的境界，跟庆帝进行最后一场决战。这种改动的好坏，同样也得等到剧集开播看完才能知晓。如今庆余年3让人等了又等，希望到时候官方不会辜负大家的期望吧。